说你的智慧型手机收到了指名道姓的一个简讯，说你被偷拍了，这应该会让人感到相当不安，想要点下去一探究竟吧。小心，这就是手机病毒。最近有网友打开连结的 APP 下载之后呢，手机的密码就被更改，骇客借此狂发诈骗简讯，不但你的账单会暴增，还有可能会惹出官司。专家就说这个手机也有病毒，千万不要乱下载。名人被偷拍事件不止勾起大家对偷拍的好奇，也让一般人对自己的隐私安全打上问号。如果收到这样的简讯，打开一看，竟然是署名有自己被偷拍的连结，当下点开直接看的话，小心落入钓鱼陷阱。最近就有民众收到这样的手机简讯，结果不但密码被篡改，电信账单更是爆表。就它其实它是一个假的 APP， 它装的时候就会有类似帮你做一个那种注册、付费服务的行为，那你下个月就发现这账单暴增了。专家指出，这些来路不明的 APP 把不知情的民众加到付费网站卡油，有些 APP 还能盗取个资，甚至把门号拿来传送诈骗简讯，就算中招可能自己都不会发现。一般使用者很难去做预防，因为你根本不知道点下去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最好的方式其实最好是通过一些防护软体协助使用者做一些过滤的动作。专家也建议手机不要任意改机，要留意更新 APP， 要从官方管道下载，要求权限太高的可能就有问题，但最根本的防护之道，像这样来路不明的连结最好不要乱点。